你有没有睡觉打呼噜的情况？如果有，大家可能会认为是睡得香就会打呼噜，且睡得越香越会打呼噜。今天要告诉大家的是，这并不是一种正常的现象，打呼噜也不是睡觉香的表现。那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可能是以下这3种情况。如果你是最后一种，别不当回事，严重影响健康。第一种情况，呼吸不畅会打呼噜。当你睡觉的时候出现打呼噜，不仅影响自己的睡眠，还打扰了身边的人。这时候很可能是因为睡姿导致自己不舒服才出现的症状。通常情况下，平卧的姿势会导致舌头还有软弱下垂，阻碍呼吸道。呼吸不畅，那么就出现了打鼾，调整下睡姿就能解决这个问题。如果你的打呼噜症状严重的话，不管调整什么姿势都不管用，那么就可能是某些疾病的，及时的去医院检查一下。第二种情况，缺水会打呼噜。晚上我们在睡觉的时候是处于安静的状态，并不像白天一样随时都活动着，所以在白天我们要补充充足的水分。最新版中国居民膳食指南推荐我们每天饮水量要控制在1500到1700毫升。如果是些重体力活的工作，消耗的水分比较多，那么就需要补充更多的水分。如果在白天就缺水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很可能会因为缺水导致鼻腔中的分泌物粘稠，进而出现打呼噜的现象，影响我们的睡眠质量。第三种情况，睡眠呼吸障碍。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听见别人打呼噜，一会声音特别大，一会声音没有了，一会又大了，一会又没有了，生怕对方喘不过气的感觉。这种很可能是睡眠呼吸障碍症。据相关的调查显示，患有睡眠呼吸障碍症的人群很多，在我国的成年人当中就有1/5的概率，睡眠呼吸障碍症严重的威胁了人们的健康。出现这种症状会缺氧，在缺氧的状况下，尤其是本身就有疾病的人，如高血压、糖尿病的，血压、血糖变得不稳定，会有加重病情的危险。糖尿病患者还会诱发糖尿病并发症。另外，如果你的体重超标，还患有睡眠呼吸障碍症，更要注意身体上多出来的肉，尤其是脖子上的，在睡觉的时候最容易阻碍呼吸道，造成打鼾的症状。所以针对肥胖的人群患有睡眠呼吸障碍，有效的办法就是减肥。为了自己的健康，每天开始运动起来吧。作者介绍：彭新瑞，国家3级公共营养师。